主料，猪肉1000克，辅料，葱、姜、油、盐、胡椒粉、味精、13香、鸡蛋4个、老抽、淀粉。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，把猪肉剁成糊，把葱和姜切碎，把葱、姜放入肉中，再加13香、鸡蛋、老抽、味精、盐、胡椒粉，使劲的用手顺着一个方向搅打上劲，把肉用手挤出一个肉圆，锅中放油烧热，放入肉圆炸，炸到肉圆金黄色就可以了。烹饪技巧，挤丸子的时候要注意不要让油炸到，也可以用小勺子弄肉往油锅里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